细汉的记忆，作者高家辉。会记得我细汉的时，爸母着足疼我的。伫一两岁，阿母讲工课无用的阿爸会甲我洗身躯，阁有泡牛奶互我啉。阿爸真正甲我惜命命，而且迄时阿母还袂失掉头路，会甲我载去外妈遐方便。所以细汉的时，阿嬷嘛有带过我。讲起来，阿母嘛是真辛苦。后来，阿爸就叫阿母甲工课时时咧，专心顾家照顾囡仔。休困的时阵，阿爸阁会按我去佚佗。搁较大汉，差不多2、3岁啊，因会带我去附近的公园行踏，也是去外口溜溜咧。迄时我阁会记得，阿母甲我拔2支古水的头毛枪。讲起来是不知啊趣味，阁有印象去百货公司耍甲翕相，这拢是我5岁进前的记忆。小妹还未出世的时，阿母甲我讲的代志，伫我读幼稚园的时阵，有一摆和阿母去踅卖场，阿母讲伊奥多摆还未挡好，我着走去卖场的二楼啊。迄时伊足紧张的，因为伫迄几年拢流行有人偷带囡仔，阿母足惊我互人偷带去，一直甲我喊休。我介绍有听着阿母的声，就赶紧走落来。伊甲我讲，后摆莫阁乌白撞，害阿母惊甲心地噗噗跳。我着甲阿母回失礼，讲歹势，以后毋敢。这个代志拢是我读国校进前的发生的，嘛诚做我特别的回忆。阿爸甲阿母感谢恁，感谢恁用心照顾甲对我的疼痛。